各位比丘，各位比丘尼，各位沙弥、沙弥尼，各位居士，大家请放掌。我们八闻佛期这算是第一次这样子来示范那么，有很多的原因跟条件才能让我们呢这么样做，也这么样想首先就是，我们如果来，就一个生命的立场来说，这一年呢，才刚刚送走的那个2014年，你看看才前几天，然后那个短短的这个印尼呢，东印尼那边呢，起飞一台飞机，然后要飞往这个新加坡，这是一个很例行的一个航线，也没台风，也没什么，然后就听说就去遇到乱流，那最后的结果就是在海上就看到了这个飞机的残骸，说是说要搭救了，但是可能3-5天过后了，海象也不好，那么也凶多吉少。那更早之前，又有了根本就连飞机的残骸都没看到的，那么要不呢，就是恐怖战争等等，那全世界呢这个气候的转变，那这些都让我们感觉到，人再怎么样有办法，好像他没办法超越一些存在的限制，甚至于宿命。那你说啊，这宿命那就让他这样好了。那么，作为一个出家人呢，他不会只是这样想，说让他这样就好。尤其是你学习大乘佛法，我们觉得说，有没有什么可能，我们为众生做什么事？当然，你说政治行动啊什么的，我们不可能去做。经济行为我们也没有什么能力，那哪怕你去做生意啊，最终也是有生意的竞争啊什么，那都并不是那么适合出家人可以做。我们出家人可以导引大家的，那么就是改变这个心，唯有心改变，环境才能改变。因为都是心带领我们怎么面对这个环境，跟怎么面对这种生活的。那么这样的想法，同时结合着万佛寺常住，一年有3次佛期，本来基本上都是对内，那第三次就是这一次所谓的报恩佛期呢，名义上叫报恩佛期，我们也没有太特别，这7-8年过去了，也没有太特别去推动什么。但由于刚刚我这样想法，那报恩佛期来了，我想说应该赋予报恩佛期一个更加完整，并且跟他原来意义更契合的意思。古来报恩佛期呢，都在弥陀圣诞做，它是有意义的。7月17。是永明延寿大师的圣诞，他的诞辰呢，那么永明延寿大师呢，宋朝永明延寿大师呢，我们说他是弥陀的化身，意念上的化身，那么他的很多的教法跟修行呢，都让我们看到了这个弥陀佛的这个慈悲，还有他的悲愿，所以后人就尊他是弥陀的化身。那么也进一步的以他的圣诞生辰呢，作为弥陀佛的圣诞，算是一种纪念，你可以说是一种附和，但是呢附和也要有原因的，那么就是这样子的原因，所以你说弥陀圣诞在这里。那
传统上呢，古来一直有这个传统，就11月11一直到11月17，那么大佛期。那么圆满的佛期呢，就是弥陀的圣诞圆满，这样子。那么名为报恩，我们说上报四重恩，尤其是要报佛恩，没有佛就没有我们的解脱，没有解脱，你说你就没有能力，没有更超越的精神能力来利益众生，因此众生恩也就不能报，众生恩既不能报，国家恩也不能报，所以说先报佛恩，这也不是说佛教徒啦，先报佛恩呢，把国家人民放在后面，这也不是，这都是平等的。但是就以能力前后来说，我们真的要报恩，也要报恩的能力。那我刚刚说了，修道人呢，不是金钱政治这样子那么容易能够做的。那你看看新任的台北市长这么用心，每天7:30上班，搞得没有人敢去当他的秘书。他也做一个医生，也是一身劳碌，那么带领医疗团队，现在呢又带领这个政府的医疗团队，来上医医国了，下医医病了，那这样子人家都这么努力了，那我们身为一个出家人，能够给众生的，就是呢心灵上的改革。那么因此呢，报佛恩，报众生恩，那么报父母恩，再来报国家众生恩、国家恩，那么这样子呢，由小到大，由近到远，由根本到枝末，那么这样子就名为报恩佛期。那么这样子的话呢，当然就要导引大家呢来参加，所以呢，这次呢有很难得有比丘师父、比丘尼师父一起来共襄盛举，非常非常庄严的事情，令人赞叹，也很感谢护法龙天的护持。那么还有诸位居士，能够发心呢来，当然也是刚好啊，这么刚好的元旦，就是11月11，那么这个时间上是也是恰到好处，大家特别有缘。不过呢，我看诸位来也不一定是说你放假了。你没有放假，其实以你的生活你也可以来。那么这个呢，对道场的意义来说宏大，因为我们就是因为渐渐要将那个报恩的意义呢，从报佛恩一直到报众生恩呢，都把它圆满啊，从内修呢导引到一个带领大家来内修，不敢说外弘呢，带领大家来内修，整个佛界就是一个大家内修的过程，常住提供这个环境跟整个的仪轨，带领大家就是一起来共修，也不是说我都会修行啦，带大家怎么样？那么早出家几年呢，把观念呢跟大家疏通疏通，所以就讲开示，那么无非就是带领大家一起来内修，这就是出家人，不忘众生苦。不舍世间的相，那么呢，随缘利益众生的一个最具体的表现，所以说，就有这个报恩佛期啊，我们就比较隆重，并且比较多元的去告知社会大众，让大家来参加。那么接着呢，就是说，我们呢，时间上提早15分钟所以刚刚拜佛应该是45分才绕佛。是30分了，那么45分呢绕佛，那时间上基本都一样。那我们给大家呢，讲开示半个小时，那这个呢就是居士来了啊。那么常住大众呢，早期我们在佛期当中呢，我个人是比较保守了。我在想说，古德讲呢，用功就不要打闲岔。那我因此呢，我就在拜佛的时候呢，给大家提醒一下而已。静坐念佛就静坐念佛，也没有提醒。但现在报恩佛期了，名为报恩呢，那么导引大家来一起内修啊。那很多
居士呢，可能你第一次参加佛七或参加我们这里的佛七，那么呢应该就要导引一下概念思想，提升大家的心灵层次。那么这样的解行并进，有解有行啊，相对的啊，我们的努力用功呢就更加的有力道。那么也基于这个想法，所以呢，哎，就把平常没有的这个30分钟开示的一个小时的开示就分成两半，一半在30分钟在上半，那一半呢在晚上。那之所以分成两半呢，主要是因为刚好我们的时间上呢，也这样不会给大家一次太长太累哦，这样子。那么你说一次就一小时的话，坐在那里可能大家太辛苦哦，不熟悉哦，所以我们把它拆成两半。二方面呢，就是说，哎，刚好上午呢时间多，再挪出个半个小时呢，哎，距离用餐呢，这时间不会太空。因为我们早上只有一支香，其实佛七早上应该是两支香的，那为什么我们只有一支香呢？是因为我们人员也不是很多，那很多工作还要出家师父自己兼着做，那又要打地钟啊，做维挪啊，又要兼着做常住的工作了，所以时间上就没有很紧，这点很让大家知道有道场的因缘。不过南众道场要举行这种佛七啊，尤其我们人也不多啊，地方蛮大啊，这个是相当的不容易啊，所以说非常感谢常住诸位师父的这样子的努力配合，大家这样子的用功，看起来容易啊，就坐在那里打打地钟啊、引磬啊、拜佛啊，但是这些事前的准备工作啊，乃至事后的收拾，这过程当中的一些护念呐、这个饮食啊。卧具啊等等的这些啊，或许对一些女众道场啊人多啊，他也习惯做这个事，性格上习惯做这个事，没什么。但对男众道场啊，你可以打听打听啊，这相比较相当少啊。尤其我们长期以来呢，也不敢说多守戒律啦哦这样子，但是呢，佛陀自戒。总是呢，男女有别啊。那么说，我们这里相对的女众居士也没有那么组织化啊，也渐渐在组织，也没有组织化，也没有那么的关系那么深切啊。所以说，这个外护的力量呢的一支，并不是说很强。那么也希望呢，诸位居士多发心，多发心，男众女众居士都来多发心。来自事前事后的准备工作呢，都能够来帮忙。还好现在大寮有居士呢，相对的都还能够帮忙，能减轻一些很吃重的工作。那么这样子呢，就以上这段话呢，就说明了，这个报恩佛七的一个对道场的实践的一个用心和发起的原因、缘起，发起的缘起，以及他的一个。不容易，那么也希望大家呢多的发心，慎重的来护持，来参加，要是说，我们有这个用心呢，那居士的没有因缘呢，那也很难办得好，那么尤其是佛七啊，跟大禅七是不同的，佛七是大家要来共同出声音的，所以说你多一个人一个声音。相对的，大家的力量就比较轻松了，不用那么吃力。好，那么以上呢，简单跟大家提到这个报恩佛七的这样子的一个缘起用心，要报众生的恩，消世界的灾难。那真的灾难很多，当然以现在来说，比较民国初年的印光大师那个时代，所谓的世界大战，这样来比。每一天的死多少万人，多少万人，多少千人，这样子的意义来说，当然现在还算是太平、成平之时了，也可以这样讲。不过呢，一个修行人呢，他不是等到灾难来了，他才在做事后的这个补救。我们看人间的这些落叶之秋的事情小小的灾难都
都应该要去思维它发起的原因。那么气候的这么大的转变，它看起来不是天然，那么很多科学家都说这是一个过度污染让大气层受损害的结果。那么这个呢，这种观念呢，其实在佛门里头一直都存在。那么在几年前呢，西方有一位作家，他是科幻作家，他写了一个科幻的小说，写着大海反扑，每一滴海水都有生命，对于这个人类的不仁不义啊，他几乎忍不住，他的愚痴的行为啊，那海水啊，那个水的分子啊，是有思想，他会去对抗这个不仁不义的事情，那么这个呢，当然是科幻小说，不过以佛法来说啊，至诚恳切扭转我们的心念，确实就扭转我们的命运。那一个人能扭转自身的命运，命运你仔细思考，命运也不孤立啊。先生的命运一定跟自己的妻子的命运共构，相互影响，反之亦然。那儿女的命运其实也跟父母亲的命运有共构的关系，父亲生意做得很好，工作做得很好，社会风评很好，他做政府的职官员，风评很好，儿女呢相对的心安理得，反之心不安理不得，这就是父母的共业因缘呢，业感因缘呢会影响儿女。那么再进一步的推呢，兄弟姐妹乃至于朋友，乃至于这个国家政府单位里头的人，领导他的用心怎么样，下面也会跟着改变，所以千万不要小看这一念心的改变。心，你的心的一念改变也能够导引你周边的人。那问题是大跟小呢，我们呢就是说，我们先不论大跟小，我们先论自己，我们改变了没，这就是修行佛法修行的通途之意啊。以佛法的正知见跟正行啊，正的行动来改变我们自己，自己改变周遭亲近的人也就跟着改变。那这就是我刚刚的那样子的一个举例，那个例子是真实这样存在。所以我们佛妻先求改变自己。那么改变自己，其实一般修行法门呢，都是为了改变自己。佛法改变自己，可是怎么改变自己？那么佛妻念佛方法来改变自己，相对的又更加容易。怎么说呢？我们先说他的外表的形仪吧。你看，8:15集合啊，那我跟大家提醒念佛的道理。我提醒念佛的道理，拜佛的意义。那么你听懂了啊，你身心虔诚的礼敬，放下你柔软刚强的心，摊开你的内心里头柔软的本质，呼唤了你内心里柔软的本质。那么呢，念念之间，你就能够体会到佛的深悲大愿。儿女小时候只是跟父母呢对抗啊，你少管我一点，稍长一点的时候是多给我一点，年纪大了，大到爸爸妈妈要往生了，赶快交给我，把你的遗产交给我。这个儿女啊跟父母的关系大概就前前后后就是这样三阶段，是这个。但是呢，当你自己做儿女，自己做父母了，你就能体会，爹娘当时照顾我很辛苦。那么慢慢的呢，你每疼爱你儿女一分，你就会意念到父母亲疼爱你的那一分，
是什么感觉。诸位啊，当然有可能你的经验不是这样，你的儿女小到大都是你太太在带，你也没什么感觉，这有可能啊。不过呢，我这是一个比喻，比喻说唯有站在那个位置了，你才能体会在这个位置上面的风风雨雨跟冷暖的内涵跟怎么样子的用心。所以呢，唯有你的心柔软了，你的心呢去体会众生的苦了，你就能呼唤你内在的觉性与阿弥陀佛对众生的不忍是什么啊，为了要接引众生往生极乐的这一念真诚的这个弥陀的大悲愿力，那是什么，你就渐渐的能够体会。这就是为什么说拜佛能往生极乐，因为呼唤了你内在的这最柔软的那一念心，那一念觉性，你呼唤出来了之后，你就能够更深层的去体会到弥陀佛意念众生救护众生的那一念殷切之心。当你能体会到弥陀佛的这样殷切之心的时候，弥陀佛说十方众生欲生我国，至心信要，乃至十念，若不生者不取正觉，唯除忤逆即不信者。诸位啊，这就是他的深悲大愿啊，于十方国界中啊无有拣别，只要有一众生欲生我国，我就能够让他能够至心信仰，乃至十念称念，他能够往生极乐。所以说要的条件只是自心真诚的心，真挚不动摇，不虚假不二的这一念心至心。那这样的心，这个心的本质是什么呢？性跟好药，性还有好药。世间人有一个性跟好药是不用教的，有两种是不用教，他天然就会。第一种是什么呢？对于财务以及他的财务本身的能力魅力啊，虚功能从来是相信啊，无情啊，钱不是万能啊，无钱绝对不能啊，我们大家都这样讲。所以呢，钱的能力你是最相信，有钱能使鬼推磨啊，这都是一般人的认知的，这就是钱的力量。那么呢，你相信？其次呢，你还相信什么呢？相信说，有这个钱，我能够去赚，我要发这个愿，这个你也愿意，因为你先相信了钱的功能，你就发愿要去赚钱，结果呢，赚尽了天下的钱呢，赔上了你的健康，我赔上了你的善良的心，你都在所不辞啊，昧着良心赚钱，你都在所不辞。食安问题出现了啊，你就可以知道啊，那油漆染料可以拿来腌豆干了，你看看这是怎么回事啊？啊，多少吃素修行人吃你家的豆干哦，乃至于吃别人家的豆干，可是买你家的那个染料哦，那个色。人家二次世界大战，人家日本就禁止用那个的，你怎么到现在都多久了？50年过后人呢还在这样用，昧着良心。为什么？你愿意赚那个钱，你居然可以昧着良心。好，那么这就是性跟愿。你看世间人对于金钱的性跟愿力啊，意愿这么强，连坏事都敢做。那么我们对于阿弥陀佛呢，哎，你也要信。你信什么呢？信阿弥陀佛是跟我们的内心是没无别的，他慈悲甚至于是我们内心里还体会不到的那么的广大。所以他因为这样深沉的慈悲跟摄受众生的这样强大的愿力，他建立了极乐世界。
这极乐世界怎样呢？但有诸乐，无有众苦。为什么能诸乐而无有众苦？其实你知道的，你看我们说啊，我们烦恼起来了啊，世间人他借酒消愁，或者去外面旅游个三五天啊，一个礼拜，心情好多了，甚至完全好了。什么条件？什么原因呢？心情摸不着，可是却是受环境影响。我们的无明摸不着，我们的智慧看不到，可是受环境的影响，哎，无明可以不起作用。你生气，生气不下来，生气不了。为什么？今天是你生日，你的朋友通通来了，带来你最喜欢的礼物来，你还生什么气啊？没什么好生气，对吧？所以生气、贪爱、无明没有根源的，你要知道，无根的，一些是被环境挑出来，它是被环境挑出的，这叫做缘起性空。那既然这样子的话，众生是苦。啊，众生苦从哪来？从无明来。好了，弥陀佛怎么说？弥陀佛怎么个发愿？他说：“我让众生的无明不起作用，我没办法让每一个众生都成佛，可是我可以建立一个环境啊。那个环境无有男女相，哦，你那个贪爱起不来。那无有什么？无有匮乏相，所以你想要求钱，这个要求钱啊，这个怨心、贪心也发不起来。”让你怎么样？让你一切受用具足，哦啊啊啊啊啊！这个时候你就没有借口了。我跟很多居士讲啊，这个大年这个元旦哦，来念佛，来，人家在101，人家在101搞跨年，你刚好离开101啊，来万佛寺搞跨年啊，跟阿弥陀佛跨年，很好哦。他说不行哦，我被夹到了，我被咒行力啊。他还是比较相信钱的魅力，他还不是比较愿意赚钱的这件事情。可是他忘记了，阿弥陀佛导引一个极乐世界给我们了。这个极乐世界让我们的一切对世间的贪爱、信仰。通通转变成为对内心的觉性 的追求跟信仰跟愿力。为什么呢？因为就是你娑婆受感，娑婆世界有这些种种诱发你这个需要的无明欲望的东西跟环境，你才会自认为你这么需要赚钱的啊，做到十二月31号晚上，你还在忙，啊，早上我跟你讲，你赶快来做八关斋戒，没办法，昨天忙了，整理环境，弄了，下班就很晚了，我得要休息3天才来，休息3天，你马上又要上班了，我没办法休，你看多难，但阿弥陀佛看到，他看到，他说好，你在娑婆你这样子，那是你的业力所感，没办法。可是呢，我的愿力可以怎么样导引你，让你在今生业力卸掉结束了的时候，你来我极乐世界，你就不要再按着你的业力继续去娑婆世界，又遇到了这些贪爱，还是要发贪爱的心，发贪爱的愿，然后再去贪爱，贪爱个没完没了，贪之能得其痴，愚痴坚令不死，或者是在贪爱当中迷于贪爱的欲望，就取一次贪了不得呢，起嗔，为什么这个钱我不能赚啊？为什么你要抢我的生意啊？我要跟他交往这么久了，为什么有一个人来横刀夺爱啊？我有这个，我买这个好东西，为什么我买的不是假的？你就会这念头就跑出来。人间就是这样啊，你贪他也贪啊，那要贪得多，他就用假的事情来骗你啊，那就受害你下辈子再来报仇哦，忍不住那就是轮回。现在弥陀佛说不要再去了，你虽然还是凡夫，可是呢你可以怎么样？你可以呢发一个愿心来我极乐世界，我这极乐世界安排
以我的功德，无量无边劫修行的功德呢，安排好让你怎么样，衣食无缺，男女不生贪爱，我没有男女相，你看怎么样？哎，你这样想，如果有这样子的话，我可以去，我要，因为娑婆世界无非就是滚这些，那滚了滚了滚了一辈子，那下辈子再来滚他一次。现在我不用，我来极乐世界，我可以这样做。但是呢，娑婆世界这些冤亲债主，我的父母兄弟呢，我也不是放弃他，我等到极乐世界程度强了，我再回入娑婆度有情。阿弥陀佛教我们这样，帮我们建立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学校，这就是极乐世界的本意是这样子。当然，你又问了，你又问了，阿弥陀佛怎么能建立这样的世界？哦，不难不难。你想想看啊，我这个年龄的人呢，我的同学哦，好几好几些人，当年嘛书也不一定读得多好。好歹嘛也没比我好，成绩也没比我高，人家现在呢通通移民到国外去、哦、在赖上面年纪到这个年龄了，大家都会开始怀念老朋友老同学了、啊、他开始了你呼我唤的这样的、哎、又聚在那儿。我就看那些同学、啊、在国外，我看他也生活怎么样，生活内容还不是跟台湾一样，但为什么他想要去？因为当年呢那里环境吸引人。请问那里的环境难道是佛的环境？不是啊，那么谁的环境？也不过就是人呢、啊。那人的环境为什么比较起来当年会比台湾好嘞？哦，人家那里的政治环境嘛。啊，请问哦，政治环境谁弄的？那也不过就是那里的政治人物嘛。啊，政治人物是人还是神呢、啊？人而已嘛。你看那个人就能建立一个相对于那个时候的台湾的环境，哎，好过台湾的人。所以事在人为呗，对不对啊？同样道理，人一个凡夫贪爱为本，他都能够建立环境有好有坏，可见用心有无而已嘛，对不对啊？是不是？那既然这样子，那佛呢？佛就是人的究竟圆满嘛。那究竟圆满的心跟福报一定大过我们一些凡夫，我们这些凡夫嘛，是不是这样子啊？这次选举蓝军大败，报纸上就写说我们的马总统呢，一个月呢还没有走出阴霾，脸蛋儿又加深了好几公分、哦、这是我的比喻了，不是真的这样的。为什么、嗯、就是 人与人之间的这样子的一个，大家都是要做政治人物，要为人民服务的，可是呢这件好心可是要透过恶法斗争之法才能来圆满，那真是苦啊。那极乐世界呢，他真正的那个福报，那就是做总统后不嘛，我该一样了。你下面的不一定听你，你的智慧也不到那，你不能够同理大众一切无碍。那佛可不同啊，圆满的智慧，圆满的慈悲，圆满的福报，他不是一人之力啊能够建立极乐世界，有种种无边的佛菩萨、啊、来一起与他成就。有那念心能够成就欧美当年的好的生活环境，让我的同学当年前仆后继的去移民啊，到那儿去，不过就是人去成就的。那何况今天佛以一佛出世千佛护持，诸佛菩萨都能够来帮忙成就这法藏比丘当年发愿的极乐世界，所以就不难，不难成就一个极乐世界。能成佛就能成就一个佛的世界，只是说阿弥陀佛的本愿特别的不同，他摄受的众生呢不是那大菩萨开悟的人，他特别特别要摄受你我这样子的，哎呀，为生活奔波，为爱情痛苦，为感情煎熬啊，为我们的理想奋斗，然后呢很辛苦这样子，这样子的众生。那么呢他说怎么样，他说如果有这样的众生想要来我建立的这样的极乐世界的话，他要念念之间呢信心坚固，相信我，我成立这个极乐世界，相信我阿弥陀佛不会骗你，相信释迦佛讲这个法不会骗你，信心具足。
那么呢，好要发愿，要乐就乐，欢乐发愿，欢喜啊，高兴快乐的发这个愿啊，发什么愿？我要到极乐世界去，再去修学佛法，让我虽是凡夫，可是烦恼心呢，在极乐世界不起现行，那我就能怎么样？早一点修养自己，不能成佛，也接近成佛那样的功德力量。那这个时候呢？哎，我没有忘记娑婆世界，这个世界今生此时，你我坐在这里，我们认识彼此，我们彼此有恩，乃至于我的亲朋好友，以及我认识的小孩的大人呢，有辛苦，有痛苦，这个时候我在那边成就了智慧福报，赶快回到娑婆世界来利益他们。所以没有错了，今生能利益他们当然是最好，那我拿我的金钱，我的能力，我能做多少算多少，可是一定还不究竟，我到极乐世界去训练好，这样回路到娑婆来利益更究竟。其实这不过就是我今生的善心的再延续而已。所以诸位啊，我常讲世间善人要念佛，因为才能真正的深化圆满延续你无边的善心。世间的恶人要念佛，因为再不念佛啊，你这个恶上加恶啊，轮回不止啊。世间无非就善人恶人，那清净的人呢，道人，道人更要念佛。道人无非要利益众生，自利利他。那我身为娑婆世界的人呢，你有多少能耐？那么也更要念佛。所以我常常说，世间之人通通要念佛。那既然世间之人都要念佛，那么怎么办？我身为一个师父，我理解这个道理。那我希望大家来念佛，所以呢，我们就办报恩佛期。所以顺着弥陀的。顺着弥陀佛的圣诞，那么我们来举办这个佛期，那么呢也取名为报恩佛期，好，那么导引大家呢一起来念佛，虽然人不多了，但是凡事呢总是一个开始啊。道场呢，南众道场要举行这种内修的法会啊，坦白讲啊，还相当辛苦，不容易啊，哦。杂波兰嘛，大男人嘛，就比较大而化之。在世俗嘛，是被太太、女朋友照顾的，也不会照顾人。现在一群人来了，我们师父要学着照顾大众，也是这不容易。尤其是末法，出家人相对少，更是不容易。所以呢，再次的感谢常住师父，还有诸位比丘尼师父呢，来临道场啊，一起来成就。好，那么我们每一天呢，上午呢，30分钟就跟大家讲到这里。好，晚上再30分钟。那么先天第一次先跟大家讲这个缘起，还有极乐世界的一个建立的意义，我是用种种的譬喻来让大家能理解。好，我们继续念佛15分钟回向。